今天给你爆料，通讯行都怎么修手机的？踢爆！其实手机里面有代码，它可以看到你哪里故障。首先打开设定，然后底下有一个隐私权，底下有一个分析与改进，然后这边有一个分析资料。哇靠，这什么东西啊？只要你的手机发生任何问题，这边代码都会写出来。如果这边你有出现 Panic Fault 的话，那就代表你的手机有异常重启。那如果你有看到 Panic Switch 的话，就是你的电池或是尾插有问题。你确定是这样念吗？好啦，差不多啦。我会这招可以自己看手机了，算是一半吧，因为还有很多奇怪的代码。像我们这一行看这个是为了避免炸弹机。炸弹机是什么啊？重修重摔的要卖给你，你就要看这个验机报告。那像这种炸弹机啊，通常会流向哪里？那些在 FB 爱买东西的，你要小心呐。炸弹机的话，你现场测都没有问题，你一超过那个时间，它就重新故障了。啊，那如果我懒得研究这些，那你找我就对了啊。手机买卖需求还是维修的需求，找我就对了。手机皮卡丘，我们下次见。